疼痛而已啊。我们要看他有没有，如果那个痛不是刚才讲的那个斜方肌的范围哈，有延伸到手来啊哈，甚至手会麻，会有一些神经症状，你大概就是要考虑他可能有一些不单纯治疗水的情况。哦，那第二种就是说我们会按他的脖子啊哈，如果是按压正后方这个脊椎的地方，它很严重的疼痛，你要考虑是不是有骨折啊，或是不是有骨头的发炎。那再来就是伴随，如果它是有肿瘤，它可能会有发烧啦、盗汗啊、体重减轻啊哈。哪些可以鉴别诊断的哈？大概就是刚才提到的症状的发生的时间很重要了哈。刚才我们中医的原因是他有稍微跟你讲，大部分这一落枕1、2个礼拜就会好，所以病人如果1、2个礼拜都没有改善，你就要考虑他是不是有其他的问题，你要做进一步的检查。所以你在我们医院治疗，绝对没有问题。我们也常常说。中医转过来的病人，他人家针灸了2个礼拜都没有改善，他可能会请他到我们这边来再做其他的检查，看是有其他的原因。第二个，像我们一些病人，单纯来就是说脖子痛，像刚才陈医护都讲完了，说很多他们去社区，很多人他就是不要吃药啊，他就不想吃药，他要看中医啊，我们跟他检查确定没有其他问题，就请他转介去中医。做一些针灸或一些中药的治疗，因为他可能不喜欢吃西药如果真的可以做的检查，大概比较常做的是这些啦看有没有其他的问题。我们举几个例子这是一个50岁的女性她在外面的骨科诊所，大概做因为就落枕一开始就跟她说落枕骨科诊所他们有 X 光，跟她照 X 光，也觉得没有特别问题，然后就做了3个月的复健。可是他都没有改善，所以都到我医院来那个骨科的医师叫他过来做一下进一步的检查。我们来之后，他症状真的就是很单纯，就像刚才讲的那些很典型的那一道症状。他跟你说他已经痛了3个月，复健也做了，然后医生跟他讲说不要睡太高的枕头，他也都做了，可是都没有改善。我们要照 X 光后，他说骨科医师跟他照过 X 光是正常的，可是我们这次照就觉得他好像第5节这个骨头好像少了一小块的好像有一点被东西吃掉的那种感觉。我们就请他把骨科的 X 光拿来看，2张比起来差3个月也真的是差很多第一张真的是完全正常，所以我们要跟他做了一个核磁共振检查。可以看到他打吸引剂之后，他的第2、3、4节，3、4、5节的这个颈椎有问题了所以我们要跟他。其实我们这张照正面的时候，看到他肺部也有很多的问题。他就50岁，我们跟他检查，后来是怀疑一个肺癌的颈部转移因为他的肿瘤指数也CE类高到240几了。就另外一个，这是73岁的女性病人她这个病人这个老人家他常都落枕，已经大概。每年都会有1、2次去中医做针灸，做最近这一次除了针灸没有改善之外，他还有手脚的麻，没有力气，所以在神经内科就帮他做了检查，就发现说他在我们打了牵引剂之后，看他在颈椎这边有一个不正常的嫌疑，就是长了一个应该是比较良性的肿瘤，所以他持续了2、3年因为这个良性的肿瘤长得比较慢。再来一个，这个是76岁男性他大概就是已经酸痛1个月，在外面有那个国术馆跟他推拿，跟他整体之后，他痛得更厉害，他酸痛个1、2礼拜。我们详细问他的病史，他说大概2、3个月前有出车祸，有撞到头有一点出血。不过休息之后他就改善了，那时候脖子也没有觉得怎么样。这次就是症状还是只有痛没有神经症状，他走路什么都还好。不过常常跟如果我们跟他照 X 光发现他第2、3节的颈椎有骨折所以你看他这个第2节跑到第3节前面来，尤其他脖子往前弯的时候，这整个都掉到前面了。这种就比较危险你要跟他固定起来，不然他可能就会伤到脊髓。其实他一开始他表现的症状就跟落枕一样，他就起来，脖子不能动。不过另外这种有一个特点像这种有骨折的病人，常常他跟你说，
他从床上爬起来，要用手帮助头把它抬起来。这种我们常遇到，他会跟你描述这样的，大部分可能都是有骨折了。落枕那种病人，他可以慢慢起来，只是他很硬，没有办法弯。这种是他想要抬起来都抬不起来，他需要用手帮忙扶才有办法抬起来。大概跟大家分享一些比较奇怪的经验啦，不过这些都很少数了哈，大部分落枕还是都是刚刚也提到的哈，颈部的这些肌肉的扭伤、拉伤啊，或长期姿势不良引起的这些发炎反应啊。好谢谢严医师了哈。